原标题：霍去病的儿子为何参加泰山祭奠后就去世了？原因首次揭秘名将霍去病曾有一子名曰霍善，据说在霍去病死后，霍善被汉武帝带去泰山封禅，结果刚从泰山回来没几天，霍善便去世了。为此，人们对霍善的死大加猜测，认为是汉武帝做的手脚。可事实真的如此吗？如果您想知道，就让小编来为您揭秘。本文所有图片全部来自网络，感谢原作者，如侵犯您的权利，请联系本号作者删除。图片与内容无关，请勿对号入座。霍去病的平生，小编不用详细描写，估计大家也都知道。这位为大汉王朝立下不世之功的名将，曾备受汉武帝刘彻的青睐，只是天妒英才，霍去病在23岁便暴毙而亡，留下了千古的遗憾与无尽的传说。不少人都记得霍去病的匈奴未灭可以加为这句名言，认为霍去病从未成家。事实也是如此，在正史中霍去病确实没有娶妻成家的记载。令人想不到的是，霍去病却有一个儿子，名字叫霍善。虽然未婚有子在当代会被视为不合法，但是在汉代这样的事情并不是什么新闻。之所以会造成如此局面，小编认为可能是霍去病的自卑心理导致的。霍去病对于自己的母亲一直心存芥蒂，只是因为母亲身份低微，是一个宫女，又与霍仲如苟且，才生下的霍去病。展开全文，霍善的诞生等于是霍去病复制了自己父亲的版本，他这个儿子是霍去病和一个侍女婚好后的结果。正是由于这个原因，霍去病并没有娶侍女为妻，霍善的名字自然而然的也很少被人所知了。汉武帝对于霍去病的态度一直很欣赏，然而霍去病的突然暴毙也是汉武帝从未预料到的。霍去病的死犹如南天一柱的崩塌，如同让汉武帝失去一臂，使其悲痛万分。为了表彰霍去病的功绩，他特命人将霍去病葬在茂陵陪葬，把其陵墓修成祁连山的形状，以彰显其生前功绩，并谥号其为景桓侯。霍去病去世后，汉武帝将自己对霍去病的思念全部转移到霍善的身上，不仅将其带入宫中抚养，甚至在泰山封禅时还特意领着霍善。只是事有蹊跷，汉武帝封禅完毕后，刚满十岁的霍善回到寝宫便一病不起，随即病情加重而夭亡了。此时问题来了，仅仅是一次封禅大典便要了一个娃娃的命，实在是不合常理，霍善死亡的真相又是什么呢？关于霍善之死，曾经有不少专家进行过推测，最主流的说法有两种，下面小编一一列举。一泄密说，有专家认为汉武帝在泰山封禅时需要经过很复杂的程序，甚至要祭告天地与列祖列宗，整个过程神秘又庄严，因此封禅仪式只能由皇帝一人来完成。对于汉武帝身边的人来说，在封禅时所有人都不可观礼。霍善还是一个孩子，可能是出于好奇偷偷的看到了汉武帝封禅的全程，并且在回宫后童言无忌的乱说。如此一来，霍善的举动便触怒了汉武帝，引来杀身大祸理所当然。不过有人却对该观点进行反驳，认为汉武帝真有此心，便不会蠢到带着霍善去泰山封禅，故而这种说法的漏洞颇大，不值得一信。二祖咒说，霍去病一生所立战功无数，大大小小的战役打了不下百场，因而匈奴都对其畏惧不已。匈奴们畏惧的除了霍去病的武功外，更怕的是霍去病无尽的杀戮。据史料记载，
卫青曾命霍去病组成敢死队偷袭匈奴，在此次偷袭过程中共斩杀敌人2082人。这还只是一场小型战役，如这样的战役霍去病还经历过许多，因此亡在他手下的敌人真是无可计数。正是由于霍去病杀人太多，才导致民间传喊他遭到报应而病故，同时这个诅咒也祸及家人，降临在他的儿子霍善身上。不过小编认为这个传言迷信色彩太严重，只能算是民间的野史，根本没有任何科学依据。那么霍善之死的真实原因是什么呢？小编通过查阅大量资料，终于找出了真正的原因。有句俗语叫女人怕产前产后，男人怕车前马后，第一句话说的就是女人在生产前后身体最为虚弱，若是不好好调理，恐怕会落下病根。第二句话则是男人最怕鞍马劳顿，长年累月的奔波劳累会让男性的身体健康出现红灯，而且落马的风险也是很高，故此上面的话到现在也很实用。霍善是霍去病的儿子，其身体素质也应该遗传父亲的体质，可他终究是一个10岁的孩子。长安距离山东泰山千里之遥，一路颠簸劳累，让霍善受尽苦楚。况且初登泰山，又适逢泰山气候变化无常，一个10岁的娃娃哪里架得住这样的折腾？面对着疲倦劳累、风寒侵袭，再加上医疗条件的限制，得病的霍善要是不死反倒奇怪了。其实无论古今，车马劳顿之人很多都一直处于亚健康状态，其中包括古代的将军和士兵，但古代人过于迷信，便留下了男人怕车前马后的魔咒。可是到了现代，随着医疗知识的普及，便没人再相信这样的鬼话了。文澜海润工作室主编文秀才，本文撰写特约历史撰稿人长山赵子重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